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带你了解真正的中国。今天是2024年12月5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胡聊胡适、胡指挥还有胡一金老师今天这个胡适是一个缩量震荡的这么一个走势，沪指微涨0.13%，创业板涨了0.36%，深成指涨0.29%，都是微涨上涨个股超过3800家，但是这个成交量就出问题了，两市全天成交1.5万亿，较上一日缩量1600亿元，主力资金流出49亿。昨天我说了这个两市成交量在1万亿到1.5万亿，这个就危险了，在这儿震荡。如果成交量缩到1万亿以下，那就宣告结束；如果一直保持在1.5万亿以上，那就相对比较安全现在成交量又到了1.5万亿附近了。下周是一个比较重要的时间窗口，因为又有重要的会议，然后很多这个统计局的数字央行的数字、海关的数字、财政部的数字都要密集发布这些数字基本能反映就是前一阵子那些各种救市措施、各种化债方案效果到底怎么样，小作文对吧，传言到底有没有兑现等等。所以我觉得下周也要注意，基本上可以看出监管是想把3300点作为一个重要的这个关口，就好比以前的3000点一样想把胡适要稳在3300点，然后这样好发新股这就是功劳一件大家小时候有没有听说过老师教育我们对吧，你要想考60分，你的目标必须定在80分对吧，你如果把你的目标定在60分，你考试肯定不及格。所以这个村里面也学会了对吧，如果你把目标定在3000点，那3000点肯定守不住，所以把目标定在3300点，这样考试就能及格。3000点以上它就能发新股，它就能 IPO 这个胡适的功能得到恢复。但是能不能守得住呢？你看胡适现在这么胡炒，能不能守得住打个大问号我看很难。为什么呢？这个临近年底这玄学概念股票玄学炒股可以说是翻信未安一波未平一波又起。这昨天生肖蛇概念再度异军突起，这个桂发祥盘中涨停，上演地天板晋级9连板，什么漳州发展、葫芦娃双双实现7连板，让全世界资本市场直呼看不懂可以说让全世界的这个投资者都心惊胆战莫名其妙看到一股无厘头的炒作这个桂发祥11月以来涨幅已经达到了158%。桂发祥为什么涨？恐怕有些人打死都想不到他就是做麻花的，一个做麻花的1个月之间市值涨了1.5倍，原因很简单，就因为麻花长得像蛇。就问你服不服？这就是我们的胡适。这个漳州发展那就更邪性了，这个漳州有蛇城之称，所以漳州发展就是暴涨。那葫芦娃为什么要涨呢？跟葫芦娃的主营业务没1毛钱关系仅仅是因为葫芦娃大战蛇精，所以葫芦娃连着7个涨停，今天它跌停。也有人解释了这玩意都是有玄学是有玄机的为什么葫芦娃7个涨停，那今天它又跌停呢？因为葫芦娃只有7个，所以它只能7个涨停。你说你要不懂点这知识，你怎么炒股前有东方系涨停，后有龙字辈集体异动，所以这个临近年底生肖炒作日渐成为 A 股重头戏有业内人士指出此类玄学炒作本质上是一种情绪驱动的投机行为，潜藏着极大的风险。普通投资者应保持理性，避免盲目跟风。有什么用呢？你说不要盲目跟风，今天又出来一个新概念，这回这个概念就更邪性了中国证券报报道说董事长女儿概念股新亚达1分钟涨停，12月5日开盘仅仅1分钟，董事长女儿概念股就拉升涨停。董事长女儿概念股指的是新亚达。2023年11月底到12月初，在视频生成模型皮卡走红，其创始人之一为新亚达董事长女儿。消息传出后，该股连续收获6个涨停板。除新亚达外，5日上午万兴科技开盘也持续拉升，短短几分钟迎来了20厘米的涨幅。360、金山办公、中文在线、蓝色光标等龙头股均大涨。什么叫董事长女儿概念？这个真的不好理解了。那什么时候还有一个董事长儿子吧？董事长女婿概念，董事长儿媳妇概念，还有霸道总裁爱上保洁的概念，这哪是什么资本市场？这分明就是群魔乱舞前天是韩建河山，因为这个韩国戒严令，他也来个涨停。这些散户真的一点都不知道吗？这些散户真的是无辜的吗？根本就不是，这就是赌，就是觉得自己应该不会
接最后一棒，应该还有比自己更傻的人。哎，这些人啊，恐怕20%的这个大脑啊是用来装饰用的，对吧？这种明显的是属于反制行为啊，但是他就这么不可思议的一再上演，一而再再而三了，说明什么问题呢？这个北京商报啊又看不下去了，说啊玄学炒作属于恶意投机，价值投资才是股市的尽头。近期 A 股的概念炒作有些无厘头，蛇年概念股集体活跃，数十家董事长属蛇的股票集体涨停，更有投资者声称股市尽头是玄学，玄学炒作显然不靠谱，会助长过度投机的市场风气，甚至属于恶意投机，而且过度炒作的背后很容易滋生操纵股价的违法违规行为，除了资本玩家，基本不会有赢家。玄学炒作已完全超出了适度投机的范围，与监管层一直倡导的价值投资背道而驰，不利于 A 股市场的稳定健康发展。玄学炒作本身是以恶意投机为目的，投机资金赚的是快钱，这就注定玄学概念股以暴涨暴跌的极端形式出现，投机金深知炒作标的缺乏业绩支撑，因此他们玩的就是击鼓传花的游戏，快进快出，捞一笔就跑，最终的接盘侠往往是不明真相的散户投资者。我刚才说了啊，没有什么不明真相的散户投资者，这些都是赌徒，无论是跑得快跑得慢的都是赌徒。说资本市场不单单是投资者炒股的场所，同时还关系到国计民生，只有资本市场足够理性，资金才会在市场化规律下流向优质的上市公司，实现资源的优化配置，更好的助力实体经济发展。股市不是玄学，价值投资才是股市的尽头。前两天啊，有一个律师在论坛上说了，建议啊老百姓不要去炒股，你玩不了那个。实际上咱们身边就有很多这样的人，甚至我本人啊以前炒股这个状态啊，实际上就是典型的跟散户是一个状态。有人啊为了炒股，对吧，一炒就多少年，号称自己是老股民，为了炒股啊，有的人连工作都不做了，专职炒股。这个散户就有这心态啊，散户只要赚点钱他就飘了，觉得自己是巴菲特，那还上班干什么呢？上班一个月才赚多少钱呢？对吧？你炒股一天涨停，对吧？一个月赶上5个涨停，那你这多少钱呢？不要觉得这是笑话啊！一旦你抓住几个涨停之后，你人就飘了，你就觉得自己以后，对吧？赶上这个巴菲特那只是时间的问题。但是很多人啊，就这么一炒下去了，整天啊忙着盯 K 线的波动，研究各种 K 线战法、指标、技术，还有各种知识，最前沿的科技知识、地缘政治、美国的非农数据，对吧？黄金的走势，以及啊欧洲的人事变动、中东的乱局，对吧？各种技术、各种指标、各种周期理论，你都得学习啊。现在还得学玄学啊，对吧？这玩意儿你也得会啊，你要不会你赶不上趟啊。你说挣不赚钱呢？所有的人赚钱的都是暂时的，赔钱才是永恒的，就是赚也是小赚。没见哪个股民啊真的是说靠炒股发家致富，实现什么财务自由，就这么啊年复一年，日复一日，涨涨跌跌的。股市行情好了，来了精神要解套，解套完了之后不走，对吧？还想赚钱，结果又被套，套了之后等着解套，就如此往复啊，年复一年，日复一日，最后呢头发都掉光了，依旧啊挣不到钱，而且这个脾气心情随着股市的涨跌啊也会阴晴不定，时好时坏。那股市一涨，连涨几天他就眉飞色舞，见人就吹，感觉已经发财了。这股市一跳水，对吧？连跌2天，马上那心情就不好，见谁看谁都不顺眼，没有精气神，无精打采的，吃啥啥不香，陷入啊无尽的恶性循环里面。这个散户的尽头在哪里呢？实际上散户的尽头啊是黄浦江，大家看个视频啊。牛市一开始的时候没人相信，主力开始洗盘，开始吸筹，开始建仓，然后慢慢的先拉一波，先套一批散户，然后再跌下来，然后慢慢的再拉第2波，大家觉得主升浪来了，于是参与的人就变多了，然后慢慢的成交量变得越来越大，越来越大，越来越大，最后再拉一波，要涨到天上去啊！散户这里纷纷入场，结果又跌下来啊！大家互相安慰说啊，一定会再拉起来，对，主力再拉起来，但是只拉一半哦。然后散户又在这里开始买入啊，觉得会再创新高，但对不起，又继续跌，然后成交量大大小小啊，一个股票散户里面全都是散户，前面就是黄浦江，要不要跳啊？不敢说所有的散户啊尽头都是黄浦江，但是99%的散户尽头啊一定是黄浦江。最近啊中美之间的贸易似乎这个火药味啊越来越浓，特朗普还没上台就已经开始这个贸易战就开始预热了。这个前央行行长易纲啊他说啊，面对关税如小院高墙，从经济角度看不报复是最优解。面对目前的一些困难，经济学家也好，业界也好，确实感到很无奈，就是没有什么特别的有效的应对办法。中国
人民银行原行长易纲坦言，但是从我们的考虑来讲，实际上自由贸易是最好的一种安排。在12月4日举行的20届东京、北京论坛上，易纲作出如上表述。他指出，面对小院高墙也好，高关税也好，有的经济学家做了研究，对这种政策是报复还是不报复，是否进入第二轮。对于第一轮我讲的自由贸易是最好的安排，这个原理在第二轮仍然适用。也就是说啊，当对方不理性时，从经济学角度来讲，不予以报复是一种最优解。我很认可这个易纲的说法，我们没有必要就别人刺你一下，你马上就应激反应，你必须要刺他一下，也别管刺着没刺着，也别管伤害多大。实际上呢，美国对咱们制裁加关税，我们呢有没有必要反击，那也是根据情况，对吧？有的时候适当反击一下，表明一个态度，就是你制裁我，那我也制裁你。但是这个制裁是门学问，制裁是双刃剑，制裁就是你不把什么东西卖给美国，不就这意思吗？那我们就是要卖东西这我们的出口贸易不就是靠卖东西吗？你还主动不卖给别人。再说了，你国内这些企业投资了，对吧？这些产品这些产量很多市场就是在美国，那绕来绕去就是美国人买，那你不卖给他，那你国内这企业这投资这怎么办呢？损失谁来承担？多少人下岗，多少人失业？所以我说这个你要报复，但是报复要讲究技巧，就是象征性的报复他一下，但是对国内经济没有影响，该出口还出口，对吧？或者这个报复的项目这个类别占比非常小，那纯粹就是个象征性的。所以我说这种报复它这个学问这个不能意气用事。那易纲就说了，从经济学角度不予报复是最优解，就不搭理他，那他制裁是他的事，他这个小院高墙那是他的事情，他加关税那让他加，对吧？这个实际上是最经济的一个做法，但是那就象征性的制裁一下也说得过去，但是千万不要搞死要面子活受罪换种说法，说白了就是我们也不能被别人牵着鼻子走什么叫牵着鼻子走就是别人制裁你一下，你马上也制裁他一下，对吧？这种心中一种叫应激反应，或者叫一个确定的结果，这个都是不对的。我们再看这个今天用财联社报道说，监管调整回购增持专项贷细则，融资比例从最高 70% 提升到 90%， 这是好消息。这个就是相当于增加股市的资金对吧？又是老乡别走，利好来了。说记者从业内获悉，针对股票回购增持专项贷款，监管部门在前期执行的基础上，进一步优化了相关细则，以更好推动这一政策落地。主要调整如下：一、回购增持贷款的融资比例最高为 90%，业务期限最长3年，而此前最高比例为 70%， 这不就是加杠杆吗？第二个，对所有已正式公告回购增持计划的上市公司及重要股东均可开展回购增持贷款，前期管如9月24日前公告不得发放贷款的要求作废。总体上是好消息，再一次挽留金融消费者。但是这些都解决不了根本问题。根本问题是什么问题呢？这个最近中国人民大学原副校长吴晓球在搜狐财经度论坛上发表演讲，说证监会改革要补上财富露出机制。过去没有边界的 IPO 和减持规则是中国市场最严重的财富露出机制。它主要表现在2个方面，一个是没有边界的 IPO， 我们过去 IPO 应该说是天使化倾向非常严重，要么是天使化，要么是 ICU 化，这是我们财富重要的露出。这类企业不可能创造财富。大家看吴晓球的视频中国证监会的制度改革的核心，第一是要把财富的露出机制堵上，这非常重要。财富的露出机制主要表现2个方面，一个是没有边界的 IPO， 我们过去的 IPO 应该说天使化倾向非常严重要不天使化，要不就 ICU 化，这就会使得我们的财富是一个重要的露出。因为这类企业它不可能创造财富，或者至少在一个可以看到的未来不能创造财富同时呢还有减持规则减持规则，过去的减持规则是中国市场最严重的财富露出机制。过去只要你持有3年，3年以后就可以减持，现在加了4个约束条件。这4个约束条件将会使得中国大约有 70%到75%的公司难以达到所以他们大股东再要减持会变得非常困难这个制度改革正在起到一定的效果。制度改革需要很长的过程，我们很难指望它1-2个月就完成，它大约需要2-3年的时间才能逐步的完成。
这个咱们以前节目一直说啊，咱们这个很多上市公司啊，它从成立的开始，它就是为了上市，为了融资，对吧？上市之后就是为了套现，实现财富自由，急功近利。你比如说啊，这个红星资本局视频啊报道说，操纵证券市场，莱茵生物董事长秦本军辞职，罚没276万元。12月5日消息，莱茵生物实控人本军因操纵证券市场被证监会罚没276万元，并被采取5年证券市场禁入措施后，辞去公司董事长、总经理等职。公开资料显示，莱茵生物成立于2007年跻身职务提取股，公司产品有大众熟知的大家罗汉果、什么甜菊糖甜味剂。为什么说这个莱茵生物呢？老股民都知道，这个莱茵生物啊，就是一个老妖股啊。我刚入市的时候我就知道莱茵生物经常是莫名其妙涨停，就跟现在的玄学炒股一样。大家可以把莱茵生物那个 K 线图打开看看，是不是20多年前就是个妖到现在居然还在这个资本市场，这就是咱们资本市场好不了的原因。你说这种股票它能在纳斯达克待吗？它能在美股待下去吗？它居然在咱这待了20多年，操纵证券市场，它这不是第一天呢。现在是什么呢？你看不就是罚酒3杯吗？让董事长5年不能进入，罚你200万。但是这个股票呢，这个上市公司还在啊，它不接着妖吗？所以说从这一点你就看出这个胡适它好不了，对吧？这专家学者说的都好，什么监管，你这监管的权力才多大呀？哪个妖股后面那个背景是监管能动得了的吗？就跟那个孙悟空，不是所有的妖精都能打呀，那个妖精背后的势力孙悟空撼得动吗？这级别都比孙悟空高多少啊？最后我们再看一看胡锡进老师啊，这胡锡进老师最近这个多愁善感，恐怕因为身体的原因，还加上这个抑郁症呢。首先他为琼瑶的死啊感到悲伤，理解琼瑶，说这个琼瑶选择了自己的方式解脱，他只要是不再有需要对亲人尽的责任，没有特别的牵挂，继续活着，在身体或精神上又挺痛苦的，死亡真的就像河流汇入大海一样自然，可以接受。人都有一死，但每个人在不同境遇中活着，走成了整个人类社会的生生不息。说琼瑶创造了大量的爱情故事，许多人喜欢他们，但也有他们毁三观的争议。你看看这个胡锡进老师啊，作为一个守卫舆论边疆的老战士，对吧？手中握的是钢枪啊，画的是红线呐，现在居然为琼瑶，对吧？什么化为绕指柔啊，也开始儿女情长。为什么呢？主要是因为胡锡进老师最近啊，经常跑医院，他在医院的所见所闻，感同身受啊，就对琼瑶，所以就更加理解啊。你看这个胡锡进老师说啊，老胡在输液，1个小时前我刚完成了时隔1周的第2次碎石。他说过去半个月，老胡跑了3家医院，拍了2次 CT， 还有2次 X 光片，做了2次碎石，经历了剧痛、发烧等症状，看了大约10次医生，包括1次深夜急诊。胡锡进说啊，令我满意的是，所有这一切都是我一个人独立完成，亲友们太辛苦了，我不忍心麻烦他们陪伴，所以坚持一切都自己来。经过这一轮就诊，我彻底熟悉了医院里的各种程序以及相关自动取号和出片设备。我相信在未来许多年里，我都能自己看病并自我照料，不做亲友的累赘。胡锡进在医院里面看到那个很多老人呢，无依无靠，他有触景生情啊。他说啊，看到医院里有一些老人躺在车上，他们非常困难，相比他们，我够庆幸了，无可抱怨。这个充分说明啊，幸福来自于比较，没有什么绝对的幸福啊，对吧？是看你的参照物是什么。胡锡进老师参照物是那些躺在这个急救车上的，或者是什么那些病床上的老人，他顿时感到自己还是很幸福。他说，如今上班的人太忙了，为陪伴老人看病请假挺难的，亲情不需要证明，为上班的人节省时间，这算我们退休者对社会的一点小贡献吧。这胡锡进老师有那么一点啊，顾影自怜，那个为赋新词强说愁啊。胡锡进老师什么大不了的病呢？就是肾结石啊，肾结石疼起来是很厉害，但是碎石啊，打一针麻药一碎石，2天差不多就好了吧。胡锡进老师啊，跟他的老朋友加德老师一样，都喜欢碎石啊。加德老师是胸口碎大石，脑袋碎石，反正跟石头过不去。这胡锡进老师呢，肾里面碎石，你看真的是好基友啊，都是玩石头出身的，都是石友。这一点啊，我觉得胡锡进老师比加德老师要稍微差点，对吧？加德老师胸口碎大石，脑袋碎石头，走街串巷表演都没事。老胡这碎了2次石头，就在这卖惨，然后没有让亲友陪同，他就觉得自豪，独立完成看病。然后胡锡进老师啊说，这些天啊，看到北京的早晨，也就是他大清早啊，上班时间啊，开始到处乱窜。他说，冬日里早起挤地铁的上班族都不容易，有几人能真躺平？大多
多数人都挺拼的，地铁如生生不息的流。他还在地铁里拍了好多视频啊，那个人头攒动啊，挤地铁上班。这个咱们就不能不批评胡一金老师了。前面还说啊，这个亲情不需要证明，为上班的人节省时间，算我们退休者对社会的一点小贡献。你看前面还说自己有贡献，这里又跟年轻人去挤地铁，这就属于自我感动，对吧？力所能及的帮着给中年人和青年人减负。那你要帮青年人减负，那你就早上不要去挤地铁、挤公交，对吧？你要错峰。现在人家都说，对吧？叫朝气蓬勃的老年人，暮气沉沉的青年人，生不如死的中年人。胡一金老师啊，他最好是到那个大厂，他买的那个孔雀城的房子，去那儿养老，不挺好的吗？哎，打个石头啊，哪儿都能打。三甲医院、超声波碎石吧，或者是什么碎石，不是大事啊，对吧？为什么非留在北京跟年轻人挤呢？对吧？抢年轻人的资源。完了之后，他还说他做了贡献，这个就属于自以为是了。这个就像加头老师一样，对吧？几十年如一日的啊，无时无刻不在给这个网友灌这个毒鸡汤，这个进行反制教育。他认为他在做贡献，所以我建议胡一金老师啊，赶紧收拾收拾，搬到这个大厂的孔雀城，或者是他那房子。如果还嫌那儿住的不舒服，完全可以到河北那个农村租个小院子，不要买嘛，租。农民的院子多的是啊，现在都有网络，把这个城里的资源呢给年轻人让出啊，这就是做好事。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